人工作活跃部里面，其实还有一个部分重点，就是说你可以透过什么 CFS 哈、哦，然后达成有一个效果，就是说如果你要存档的，假设你来源都是所谓的Excel 的2007以后的版本，比如说 XLSX， 那你假设说你们公司有一些电脑是旧版的，它是Excel 的2003以前版，那你可能要存成旧版的话，那以前是你要手动另存新档，手动另存新一直手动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不要手动的话，哎，你可以用这个方法，什么方法呢？你可以在 Save As 后面哈、哦，多关键一个逗点，这个叫它的那什么存档类型。存档类型如果是 Excel Excel 8的话，就是存成 Excel 2003以前的格式了，97到2003哦。啊，如果说你今天要存成 CSV。哎，有没有常常比如说你要给客户的资料嘛，那你如果不给他 Excel 档，你就直接怕说有相容性问题的话，那你就存成 CSV， 啊怎么存成 CSV 很简单，其实关键的地方就是 Save As 这个地方哦，把它改成什么，改成点 XLCSV， OK， 那 XML 的话就 XML 对吗， XML 的那个哦，这个有加这个参数上就可以了，你可以存成这个 XML 格式。那这边其实你如果以我们上个礼拜的范例来看的话，甚至我们关键地方就是在这里 Save As， 所以如果说我要把那个上个礼拜的东西哈，把它做改写成什么那个所谓的转换，假设常用像 CSV 好了，那其实只要怎么把这个 Ctrl+C。然后把它贴到底下，在这边的话呢，干脆清单就名称记得改成叫 CSV， 那其实最关键的地方就是副档名，这个副档名的话就是 CSV Save， 所以这边的话怎么改哦？关键的地方就是看一下这里 CSV， 就是这个后面的话呢，改成 XL 就多一个 XL CSV 就可以了，其他应该都不用改。我们试一下，如果说我要把那个上个礼拜的程式这边，那这个档名，这肯定要改一下，这个点什么点 CSV， 然后后面的话呢，记得要多一个什么点，逗点有没有？它这边跳出有没有粗体字叫 file format 有没有 ？file format 啊，当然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有个方法，游标放这边啊，记得哦，这边只能用 save as 哦，不能用 save copy as。copy 的话呢，就没有办法存另外一个格式 ，OK。啊，如果你实在不知道说 save as 里面还有哪一些，像这边一堆参数，对，你可以按 F1。OK， 啊，其实我为什么知道说，存的那个格式哦，其实它这边会给你一些相关说明，然后并且的话哦 ，file format 有没有？这边就告诉你哦，它这个这边还有个超连接啊、哦，那格式的话它列举在这里，所以你点下去。它会帮你什么？你要存成 CSV 的这个，对吧？它这边 CSV 就这一个，然后甚至 CSV 还有分成好多种。如果说你要给的是什么？给的是假设它是 Google 的，或者是说 Linux 环境或者 Mac 环境哦，我是建议你干脆存这个叫做 XLCSV 后面加 UTF8， 把它存成 Unicode， 给它，它不用再转换。但如果说呢，你直接存原来的 CSV， 可能它还转换了会乱码的问题啊。其他还有什么存成 DBF， 还有存成 DBF 的，还有存成其他，有这么多。所以如果说你要把它做那个写一个什么啊，就是转换格式的那个这个程式的话，这边其实就够了。OK， 这么多哇，可以存这么多格式哦。OK， 那我们最后其实只要什么，把那个刚刚讲的这个。这个 Excel 有没有 ？Excel 8这个就是旧版的， 97到2003，还甚至还可以存成 HTML 哦，然后 DBF， 啊我存这个啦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复制一下，然后贴到哪里的逗点后面就可以了，贴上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就 OK。那我们试一下，假设我这边先删除，我把它转成 CSV 看看，就是 DIR 有没有？那把它跟他讲，就在帮我存在这里。然后一样 space 啊，这个理论上都 OK 好，然后 copy 过去，然后帮我怎样？关键的地方的话就是这个 save as 存成 CSV，
然后呢，格式的话就是 CSV 看一下，哎，有没有发现 java.csv 出现了，好、哦，然后并且 close 掉啊，其他我就让它自己跑了，应该理论上没问题。那个 active 序词的关系，我看一下，对，因为我那个顺序把它 close 掉，嗯，我刚刚那个关的话变成关到我那个档了，我自己关掉，所以。 所以你那个中断模式要特别注意啊，它有那个 active 的顺序哦，所以好，我就直接让它跑了，这样会比较哦。这个档我刚刚这个地方哦，把它删一下，我就让它直接跑好了。所以直接刚刚跑的这一个 CSV， 它没有 save。所以其实123我直接忘一下给各位看，应该理论上哦，它会问说你要存哪里，存桌面上，啊，只要按确定，哎，马上有没有？ 就自动帮我存成副档名是 CSV 的 CSV 档案 ，OK， 大概是这样子，好，那。